我们今天要给我这个50宏光 Plus 来保养，这是在康定城啊。我们前天已经经过这个地方了，然后呢，我们又倒回来今天。其实就在路边上，我们前天过的时候我没有看到。多年呢4100， 4100，对，42首保啊，对，首保。现在是4142首保。这里停了好多车呀。这里有点忙，我们车子要等一下，等这个车子保养完了，我们才能保养。跑了4000多一点点啊，就在这个芦城镇这旁边，这就是318国道了，就在这个国道旁边，其实很好找的啊，我们那天就没有看到，因为之前这个挂档有异响啊，我刚刚也跟他们说了，他们说等一下给我检查一下子，就是1档到2档的这个异响问题啊，一直都没有解决。然后这个东西好像也没有电了，这个好像通不了电，没有电，等一下让他检查一下，把这个换掉吧，手机充不了电。现在检查这个点烟器的那个电啊，没有电了，让师傅帮忙检查一下。现在打开这个保险盒看一下，是不是保险丝烧掉了？就这个保险坏了啊，这么一点点东西，现在这里有电了。看，记录仪还是不亮啊？行车记录仪好像坏了，还是怎么回事？看着这个。现在试一下这个档位的问题。是不是？就这个吧。对，你看，每次他踩一下离合的时候就会响，不管什么时候它都是这样子。而且你等下换到5档的时候，你再松油门，你就让它就那样滑行，它也会有那种滋滋的声音。唉，刚刚师傅开出去溜了一圈啊，他挂档也是有异响的，跟我那个一模一样。根本就不是换挡的问题啊！他说这个毛病检查不出来，还是检查不出来。等下看他们首保吧，换一下那个机油啊，还有什么油换一下，然后再看一下。这个问题还是个难题啊！我感觉今天解决的希望应该不是很大。现在轮到我做保养了，刚刚那个小货车已经走了，开到那个工位上去。这是我们等一下要换的油啊，机油，上汽通用50专用的。哦，这个是齿轮油啊，换2瓶这个。这是我的首保单，今天要换的机油、机油格，还有芽包油。检查1档换2档时异响，这就是机油格了。现在换的是后桥油，油还很轻啊，底盘还是蛮干净的，才几个月的车，很干净啊，没有生锈的迹象。我的机油已经这么脏了，已经变黑了，这个机油黑红的，可能换的有点晚了啊。上次在2000公里的时候应该就保养了，现在4000公里油质成这样子了，幸好今天来保养了。加机油了，现在看一下那个加了多少，应该差不多了啊。这个壶里面还剩下一点点，每次都加不完的这个。这个油还剩下1瓶啊，不知道为什么，这个价格上面写的是2瓶哎。对，数量2。数量是2瓶，但是这里还剩下1瓶没有加进去。我问他1瓶够不够，他说1瓶够了。可能是这个机子里面刚刚加了那个前面那个50车的啊，然后里面剩下一点点，他可能就只加了1瓶。那这个我可以带走吗？应该可以吧，这
免洗的，数量2啊。那我去问一下。嗯。现在是要准备吹那个空滤了，看一下那个空滤。哎呦，好脏啊这个。很好。反面好脏呀。肯定的。这个是第2次再换，现在不换这个。我们现在已经保养回来了啊。现在这个康定县城边上面，找这个医院旁边有个免费停车的地方，这里就是停车都要收费的啊，整个县城。然后我们找了这么一个地方，这个地方应该没有人收费。换了3样东西啊，都是免费的。哎，那个挂档异响还是没有解决，他找不到原因啊。我让他加了一点那个变速箱油，他说是有点少了。然后我刚刚开了一下，听不到啊，这个城市太吵了。好像起步的时候挂档异响还是没有解决不了。他说也没办法啊，有的是娘胎里面带的，解决不了。算了吧，反正免费的啊，首保已经保了，下次保养是9000公里。我们今天就在县城里面去买点东西，买点补给啊，然后我们再重新去翻越那个折头山。今天本来是从那个地方过来的，明天又要穿一次了。现在我们去买点东西吧。走吧。去县城里面走过去吧，离县城有点远嘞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就这样，喜欢的朋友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谢谢啊。